我发现卖那么多零食不多，谁卖火锅？我买的。你搞他们拿去吃。哎，没个袋儿啊？没有。袋儿倒进来。大姐，你这是？天哪，给哪儿？你去郊游了？走吧。今天逛街人又多了，十几个了。我现在开始整理衣服了啊！看见我这都是，正在给大家打包，这都是自己的衣服，每个人的名字都贴上了。防止混乱，明天大家都可以收到衣服了。我这的包都过，要看有磁扣吗？这些全部都是直播卖出衣服。开门差不多，还是挺开心的。开始吧，我也开始。放着。对，你这身穿的好青春呐，感觉。不就是青春狗啊？你不知道。啥青春狗？青春女孩。现在已经录完系统了，准备收拾回家了。买多少？买多少钱？能跟你说呀、啊？现在光想窥探我的小秘密。快说说。往不快吧？我去看看。哎呀！要一万多点儿。多少？一万零一百一十二，走吧。开封的夜景还是挺漂亮的。